嗨 ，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们现在位于的就是纽约的 Airbnb 的住处，它这边真的非常的贴心，它给了我们一整套的厨房用具，所以你不用一下，你不觉得太可惜了吗？没错，所以我今天早上呢到了 Union Market 去买了一些食材，那我就在这当中选了一些，当做我们今天的晚餐，两人份的晚餐，过来看一下，过来，你看。我们第一道呢，我就是选了一道鳕鱼，它是没有刺的。那等一下呢，我会把它配上我那天在 Chelsea Market 买的这样 Special Fish 的这个香料，那撒上去做调味。你看，各种颜色很漂亮。然后呢，我会再搭配它的蔬菜，蔬菜呢这个是 Radish， 另外这个呢是节瓜 Squash。看，有这种黄色的，有这种绿色的，非常漂亮。然后会配大蒜，然后加上一点点柳橙做调味。然后这边呢，我有这种小小的、很可爱的马铃薯。等一下我们会把它煮软之后放进烤箱稍微烤一下，然后当做今天的淀粉类。所以蛋白质、青菜跟淀粉，然后配上橄榄油，还有我买的。特别的盐，两种盐，还有一些香料，超酷的，全部都是在纽约你可以买得到的食材。我们现在要先来腌这条鱼，可以看我是用这个 Special Fish。它这样子的佐料，那我们就开始吧。首先呢，就是先倒一把到手上，然后平均的从一个高度要给它撒下去，拍一拍，让它调味料沾进去。我们翻面，一样画葫芦，再一次。超酷的，超香的，它是有那种咖喱粉的味道，然后还有各式各样的干香草 ，OK， 这样子就是腌完成了。那等一下呢，我们就加一点点橄榄油，然后直接下去煎，把它煎熟之后呢，就可以吃了，超快的，超简单的。